真的，刚才那位置不是咔嚓一下就给他拧过来，拧过来以后他还敢开枪了吗？他不敢开了吧？这还是不自信了，这是不自信了，这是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压稀了嘞。下巴要长。嗯。打嘞。这怎么让人追这么远呢？全境出击。我就知道他闪上去还得死，你知道吗？我就知道他闪上去他还得完蛋。不过我们家这一级确实有点弱呀。盖伦一个助攻吃这狗两个人头还好吧，我吃到了一下经验，这盖伦不知道干啥呢，这俺的取经之路才刚刚开始。哎，空手线儿直接来这儿劫他，他敢过来就干他，吃药往前走，一直 A 触发征服者，叫做不打不相识。扣一死，没带传送，推过去吧。哎，算了，慢慢推吧，不着急，慢慢推，慢慢推，让小兵多死点，不着急。我现在推我也推不过去。抠一下打海骨，塔下站让他打，看他敢不敢 A 啊？敢 A 我们他要死。取经，重中之重。他不打我呀，关键。不打算了，我溜了。给你机会你不中用，那我就只能回家了。这波有点顺。药光加一个小药瓶，嗯，这闪现荡负二连呢，哎呦我天哪，这劫跑这么老远还是死了。盖伦会玩的把我整笑了。不是那你这。那你得跟谁看呢，那会不会玩的。这你得看跟谁玩了。先控一波小线儿，让他别吃兵。这炮车不死让我挺难受。有没有后排小兵给我来一下子？哪个后排小兵来一下子？小兵来一下子，打一下炮车，会玩不补刀啊？对呀，
河道缠个人，算了，去河道赶赶一波吧。算了，中路队死了。这小子如果不补兵，咱就跟他慢慢玩啊，不着急。要杀他，先打骸骨，再打 W， 两个技能交了再杀他，否则我们就一直控。这线儿不能推，你推了他就补，就在这放着。来的漂亮，来的漂亮，先打个骸骨，别着急，扣一下。长不长？干得来！这也打不死人呢，你这哪有伤害呀？那爆了等于没爆。没掉血，他们家的狮子狗杀完两个人，怎么消失了呢？人不见了，回家了。别碰我啊！别碰我！我警告你！我警告你！这个样子来一下。狮子狗挂机了，没挂，这不在这儿呢吗？这盖伦装备出的行啊，带翼的月白甲，你要起飞呀！他要飞翔，带翼。现在不能 QS 了，也不知道为啥，说这是一个 bug。 咱也不知道这盖伦为啥去中了。先 Q 打骸骨，再 Q 一 A W 双 Q 转起来，再 Q 二银转，应该是死了。他是不是套点盐了？套没套啊？没套点盐，咱可以试试能不能跑。算了，换就换了吧。来个分离者，挺肉啊，有点着急。不过我们也就250块的赏金。我钱不太够，我就差个300块钱给他杀了。这下路已经起飞了。此地不宜久留，绝不动摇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嗯。
累。你这点挂机吧，你一刀你也别补了。有妖气。经验你也别吃，我吃经验，你吃屁，又杀不了，空线有啥用？那空线都没用的话，杀不了，不是，这句话是啥意思呢？杀不了才空线啊？什么叫又杀不了？空线有啥用？没明白啥意思。就杀不了才空线呢，推了去抓人啊，我在这发育的好好的，我去抓人干啥？我有病啊。啊，你自己优势完事呢，放人家发育，这是啥思想呢？这是这想法理解不了。好闪，忍不住了，这是忍不住了。那也确实，一个经验不吃，谁能忍得住？你说，他在上路就相当于是挂机，他啥也没干。他一，他经验没吃，第一；第二，他没吃兵，他没有钱，他就只能在这挂机，相当于他就跟一个挂机的人没有任何区别。我只要确保他没有去其他路，他去其他路，我给打信号。他去了呢，我就把线推了，我就推他，就完事儿。他等兵线过来，他等不了，那兵线过去至少得五分钟。他要在上路跟我这样玩的话，我就一直在这控，我能控一辈子。哎呀呀呀呀呀！先回个血，应该死不了，没关系。哎，即使他 Q 接个 R， 我感觉我也死不了。这人已经疯了，你们看见没？疯癫了，这追不上，这只是绕个圈儿的。快过来！这疯了，这是。跟他在这里绕圈儿，跟他转一转。这带一月板甲也不行啊，跑得挺慢呢，你也起飞不了啊，这。我们要了两圈儿，3100。有妖气，来个黑切。红 buff 不给一个呀，这家伙，哎，这哪里来个鸡呀？你在这等啊，啊，你在这等啊，你，哎呀，你在这等我去追他呀，这家伙，嘿，谁也不 A。喂，
家伙，有点杀穿了。如果一个人你杀不了，控线是最好的办法。你要是不控线的话，你把线往里推，他就慢慢吃，你也杀不了。打的上路的线就是耗血，耗完血以后呢，看能不能杀，能杀呢就把他杀了。如果说是耗血没啥用，实在杀不了，那你就控线，就只能这么玩。